是我。有些人已经2天没找我，我只好主动出击了。好像也是，这个热带小村子里，信号比灵感还难找。我这不是刚在屋顶找到一丝信号，就赶紧打给你了。这是我的好朋友气候教我的，算是吧，是蕉农雇来摘香蕉的小猴子，每天的报酬是一串香蕉。他会一边看我写生，一边吃香蕉，一来二去，我们就混熟了。这你可就冤枉我了。我的采风差不多完成了，本来打算搭今天一早的大巴离开村子，结果早上听说这几天接连下雨，路不好走。村里唯一的大巴司机拒绝上班，加钱都不开，看样子得一直休息到天晴了。目前看来是这样的，只是呢，如果有人非常想我的话，说不定会有别的办法。当然，村里还有一种车能出入，就是把香蕉运往城市里的货车，整辆车都是用香蕉装饰起来的。我好说歹说才让他们同意捎上我，就是得和香蕉同床共枕了。顺利的话，待会儿就可以出发。放心吧，路程也不算长，很安全。气候如果知道我和这么多香蕉待在一起，一定羡慕坏了。不过我给他留了1箱香蕉，应该也够他吃几天了。真大方。不过在这儿，新鲜的香蕉可保存不到等他全吃完的时候。先不说了，我要准备去搭乘香蕉车了。如果这是童话故事，我该坐在香蕉里回来见你了。不过有一点倒很像，童话里的南瓜马车可以帮助王子和公主见面，这辆香蕉车也可以把我带回你身边。